嘿，超级趣，这是小超。宇宙间存在黑洞，所有的东西掉进去，它都没办法出来。比如说，这是一个黑洞，这是我们宇宙间的万物。那么，当宇宙间的万物慢慢的掉进黑洞的时候，所有的物体都没有办法跑出来。而且，对于每一个红豆来说，它们要掉进去的这个黑洞，对它们来说就是未来。但是如果事情反过来呢？而如果这不是黑洞，而是白洞呢？白洞中的物质不断的喷射出来，对于每粒红豆来说，那么白洞相当于它们的过去。但这其中有个区别，如果是黑洞的话，它可以通过物质的收缩来形成，但是白洞它代表过去，代表未来，它必须一直都存在。那么过去有多远呢？不是昨天，不是前天，而是追溯到遥远的宇宙诞生之初，也就是大爆炸的时刻。并且大爆炸也喷射出无数的物质，这与白洞向外喷射物质一样，